疫情前，很多愿意让小孩进去趴趴走的 Napa 酒庄，在疫情期间改用预约制后，也不再开放未成年人入内了。这一集我实地造访了5家还是欢迎带小孩来的酒庄，让想来 Napa Valley 玩的爸妈们参考参考。这5家酒庄的地理位置，距离彼此的车程都在10分钟内，顺着走刚好绕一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ndy， 我们现在在 Napa Valley。第一家 Inglenook 酒庄的大厅展示了这间酒庄的历史，可以免费参观。Inglenook 最有名的事迹是它的主人就是好莱坞电影《教父》的导演，他在1975年买下了这座在1887年完建的酒庄，并且努力恢复它的荣景，所以展示厅里有很多关于电影的物件，建筑物本身也很有趣。一条长廊一路通到不同的空间，只要是没有人包场，可以顺着走随便参观。1楼逛完还可以上2楼看看，见识大导演的古董车。古董车的后方还可以让小孩体验掌舵。2楼还有间用大大的酒桶装饰的大厅，但这里只开放给有预约品酒的客人哟。来酒庄当然想试试这里的葡萄酒，除了预约制的品酒活动外，这里还有个小酒馆可以满足你。室外的座位区可以随便坐，没有低消限制，还提供桌边点餐和无酒精饮料。这里搭配的 cheese 非常好吃，是配酒的好选择哟。第2家 Hallwines 的风格跟 Inglenook 差很大，外观是现代建筑，庭院里还有动物造景，对小孩来说比较亲民。大厅的墙上挂着闪亮亮的艺术品，因为是玻璃屋，所以有自然光透进来。现代感十足的品酒室是在2楼，还有私人包厢哟。要是天气不太热，2楼室外的座位区有葡萄园景看也不错。Hallwines 虽然看起来是现代酒庄，但千万不能小看它产的酒啊，人家可是有250种酒，高达90分以上的评比呢。来这里品酒不需要预约，侍酒师会拿一张立体地图讲解葡萄产地，当然喝了喜欢可以现买。这里最棒的是，它还免费提供自家产的瓶装水，质感超好。1876年就开业的 Beringer 是注册在案的历史景点，这里开放给小孩来的品酒项目叫做 Sip and Stroll Around Beringer， 意思就是花20元美金买一杯酒。这里的庭院花园随你逛，不过就算你不买酒，还是可以在庭院里到处走走看看，也欢迎你到礼品店内购物消费哦。Beringer 的酒庄地标是这间名叫 Ryan House 的房子，里面有私人品酒的空间和礼品店，来这一定要跟房子拍照打卡才算是来过啊。第4间的酒庄 Charles Krug 虽然建筑物看起来不太老，但它可是1861年就开业的老酒庄呢。它的品酒室还是历史上全加州的第1间哦。只不过在1943年，酒庄就卖给了在 Napa 赫赫有名的 Mondavi 家族，所以现在的 Charles Krug 已经是被 Mondavi 改造过的咯。不过品酒室里还是有一些摆设，让人看得出它超过100年的历史，还兼具礼品店卖周边商品，把葡萄酒单写在墙上，反而有种精酿啤酒屋的 feel。 地板上还有自己 logo 的人孔盖，整个啤酒室设计的赏心悦目，让人觉得坐在这品酒真是一大享受啊。Frog Sleep 顾名思义就是有青蛙嘛，但我们找来找去，半只青蛙都没有。虽然小孩有点失望，但这间酒庄的特色本来就不是青蛙，而是它有机种植的葡萄园。这些有机种植的葡萄看起来很漂亮，要是天气不热，到葡萄园里走走也不错。酒庄室内设计得很温馨，给人有种回家的感觉。因为这就是一间家族经营的酒庄，创办人年轻时在 Stag Leap 工作，参与了1973年那瓶在法国获得红酒冠军的葡萄酒酿制过程。关于这段加州葡萄酒打败法国酒的故事，可以看这部电影哦。我们下一站见，拜拜。